利益众生的事情，有缘就做，没缘不要去制造缘，不要去搞这个。制造缘分，那叫攀缘，攀缘就错了。随缘就对了。我们也不要希求缘分，这个希求的心不好，专心念佛。如果真正跟你有缘，我们相信佛菩萨在当中跟你联系，圆满你们的缘分，自己不必要去寻求，有求的心，你的心就不定。学佛人的心要时时刻刻保持在清净平等觉上就对了。清净不受染污，有因求的念头都是染污，好事联合国今年5月办个活动这一次是多元文化团结宗教，以往没有过的头一次，好事他来找我，来邀请我，我答应去一次。他要不邀请我，我绝对不会去。我赞他，欢喜赞他，好事情。中国古人常说，一动不如一静。所以古大德有许许多多几十年不下山的就从这个地方你能看到他的定功，定在一处，如如不动他教化众生，不用言说，你只看他日常生活，那就是他的修行。细心观察，他样样放得下。除了专修法门之外，他什么都不放在心上。我们一般说不在意。意念里头没有，清净无为。现在的信息方便，大家都认为这个很好，这是进步，科技进步了，地
定慧呢，定慧退步了。哪个重要啊？定慧重要啊。定慧可以帮助你脱离六道轮回啊。科学技术决定不能脱离六道轮回，不但不能脱离，你会在六道里头愈陷愈深。念头越来越复杂，越来越多，像一个网一样，密密麻麻。那什么时候能把它清理干净？啊，清理不干净，多烦，多累。啊，世间人不怕麻烦，这是不是不怕，迷了，麻木不仁。麻木在其中，真的他不知道。清醒过来之后啊，才真正看出来。啊，即使能清醒，即使能回头，真难。